高雄七报带您看到晚间的最新消息，高雄地检署蔡瑞宗检察长，他依案情发展，陆续指派了多位检察官协同办理本案。那么目前传出，在高雄市的二圣凯旋路口附近的涵洞内，发现了一条管线有明显破洞，确认呢是漏气点，但是检方还要再确认这是不是只有这一处漏气。而中油也在刚刚发出了最新声明，表示说四寸的丙烯管线是李长荣化工所有，中油并没有所谓的让管，这是晚间收到的最新消息。